Hello， 我现在去宁波，一会儿陪欣欣参加一个活动，然后明天就是我们的大结局，也是我们的官宣日。现在我们到了活动线上，然后今天是我给欣欣当助理的一天。现在我们喝一杯咖啡休息一下。刚才还在愁眉苦脸吧？是好了，我们女明星要开始忙，今天是一点呗。OK， 我们喝杯咖啡，然后她换好衣服要继续去拍了。等待，他们在彩排，欣欣在换衣服。哎，打工人不容易啊。